慢慢慢，你把方向转了，我的个乖，这后面堵了那么多车了，你打方向倒慢一点。咋打？你这样子打嘛，你把这个再打下去一点。什么打下去一点？这样子，你把车方向轮胎这样子打过来，使劲打，打死，打打打，好好回方向，好往前走，这不就直了吗？好，哎，我还没上车呢。暑假作业还有多少人没写完呢？我不知道，但是你肯定算其中一个。昨天打电话问过了，我好朋友也没写完。那你俩确实是真正的好朋友。我跟你爸出去练车，你在家好好写作业。我出去了，你不准在家偷看电视哈。哎，我知道了，别那么不信任我。啊，40度天气你出去练车，我人都出去都要被烤化了，你知道吧？我昨天晚上做梦，梦到自己在高速上开车，可溜了。我今天就特别想要出去练车。那就更不能去了，我的美姐姐，梦都是反着的，你今天出去开车指定溜不起来的。我是不是给你脸了？你去还是不去？我去，我没说不去，我只是跟你开个玩笑。这次出去旅游都是老苗一个人开车，我挺心疼他的，所以我才这么迫切的想要去练车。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家老苗可能过一段时间要去重庆出差，我车没练熟练，我带新越野在家我也不敢开车。今天往哪里开嘛？只要跟你在一起去哪里都行。哎呦我的妈，你走吧，你走走走走走，你别恶心我。慢点哈，慢点哈，这开的挺好的嘛，现在昨天晚上真做梦开的很溜啊。确实还行哈，你刚刚开的还好好的，怎么这开一会儿就这车有点太多了。慢慢往前走，慢慢往前走，车子走了，左转不了哈，你这是走错车道了。啊，你直走直走，还得多练。这种情况什么时候把这个地下车道练了熟练了，然后我们再上高架桥。我手心里全是汗，我这条腿都麻了。你说你都开车开那么久了，怎么还这么紧张哎？梅姐，这开车在路上都没啥问题了，就是倒车还有点问题。来倒，慢慢慢，你打方向，你把方向转了，我的个乖，倒倒倒，这后面堵了那么多车了，你打方向倒慢一点。咋打？你这样子打嘛，你把这个再打下去一点。什么打下去一点？这样子，你把车方向轮胎这样子打过来，使劲打，打死，你屁股往这边甩，你才能走得直呗。好好回方向，好往前走，这不就直了吗？好，哎，我还没上车呢。我的乖，你也真的是能笑得出来哦。看前面来车了，你小心一点。我没看到。你不能看不到，你这样在路上开车是很危险的，知道吧？你开车走在路上走直道，你会开，那不叫会开车。拐弯啊，停车啊，倒车入库啊，这个才是重点，知道吧？你老是在那里干拧什么方向盘呀？你要车子动起来再打方向盘，知道吧？小心啊，要撞了啊！我的乖，你往前面走的时候，你这个轮子要打直一点，知不知道？你看着你左边有没有会刮到车的？我说你这里要看着，不要刮到人家摩托车车厢，知道吧？我感觉我重新走一遍吧。你不是，你现在听我指挥，你到不了。哎呦，我的妈呀！你去哪里啊？我还头一次听说这方向一把停不对之后要转一圈回来之后再倒一下子。自己看准位置哈，你这叫倒进来了。我的妈，你这车倒成什么样呀？你下来我来倒，来我教你倒。不要，时间肯定能倒你。往里去，哎，再倒，好嘞，哎，好。我现在开车，你感觉怎么样？就我这开个车怎么这么难呀？我看别人家开车都很溜啊。有的人他就不擅长开车，知道吧？你是说我天生蠢没？啊，你只是有点点不聪明而已。